当你还在床上躺着睡不着觉时，不妨刷上一集解压助眠的《荒野建造》，它是深夜失眠者的福音。看完保证你能美美的进入梦乡。赶紧拿好你电量75%左右的手机，并找个最舒服的姿势躺好，一起来开启今天的睡眠时刻吧。随着日子一天一天过去，阿布也早已习惯了荒野独居的生活。一大早，他就带着帆布袋，在地面上薅来了许多苔藓，然后他利用匕首和木棍制作好了一个工具，将苔藓都一一塞进墙壁之间的缝隙。毕竟森林里冷风呼啸，这样能让庇护所更加保温一些。做完这件事情后，阿布从屋里拿出一张皮革，将其裁切成长条后，再钉在大门的合适高度作为门把手，这样开关大门起来会方便许多。野外的生活虽然无拘无束，但更多的是清闲和无聊。不过阿布会经常来到森林散步，因为他时常会有一些意外的收获。就比如这个长在树上的结节，用来泡茶是个非常不错的选择。阿布锯下来了一些，然后找了一个相对空旷的地方，接着点燃起一堆篝火，拿出自己的装备，此时就能把先前收集的橡木削碎，里面富含单宁酸和黄酮类的物质，以及人体所需的其他微量元素，只需要放在火堆旁煮至15分钟，这样一杯沁人心脾的香木茶就煮好了。野外生活虽然没有城市的灯红酒绿，但阿布对此十分满足。回到木屋后，整个人的心情都变轻松了许多。阿布从屋内拿出乳胶漆，涂刷在门头的木板上，这样能防止森林虫蚁的侵蚀，还能让木屋看起来更加有光泽。做完这件事情后，阿布对香木还回味无穷，于是他又来到老地方，把大树的这个瘤子给锯下来。细心的阿布还不忘在上面涂上腻子，这样不会伤害到大树。而锯下来的这个原木盘，阿布则是对其刨平打磨，最后再用布片清洗干净，这样就得到了一个菜板。有了干净的厨具，阿布做起饭来也会方便许多。除此之外，阿布还擀了一块面饼，然后在锅中把馅给炒熟，此时就可以把馅倒在面饼上。喜欢吃酸口的阿布还切了一些酸黄瓜和芝士一起放上去后，最后再用面饼盖上去。此时只需放在炭火上烘烤，等待半小时后，一份美味且营养的大号肉夹馍就做好了，看起来也是让人相当有食欲。阿布吃饱后，浑身又充满了力气，闲不下来的阿布又开始了新的计划。只见他当即在地面挖出4个坑洞，然后在里面分别插入立柱，保证每根原木的间距一致后，接着在合适位置处打出孔洞，然后再插入螺纹钢进行固定。阿布打算在厨屋内也制作一个烧烤架，这样外面即使是下雨下雪天，他也能不受天气影响进行烹饪。将钢架编织好后，再用铁丝加以固定，后期阿布会在上面铺上混凝土，不过在这之前还要在上面垫上橡胶和纱网。完成后，阿布提着桶子来到离家不远处收集沙子，毕竟如果要是没沙粒的话，混凝土很容易开裂。用筛子筛出细沙后，此时就能按照比例将水泥和沙粒混合搭配，最后再从家附近的小河中收集来一些水，这样搅拌出来的混凝土也是我们生活中常用的水泥。完事后，阿布还在里面加了一些碎石，现在就能把混凝土铺在橡胶皮上面，最后在上面盖上纱网，进一步防止开裂。做好收尾工作后，此时只需要等待其凝固即可。等待的功夫，阿布也没闲下手来，而是将壁炉拆卸下来，清理出里面的炉灰，顺便把缝隙处的铁锈清理干净，这样铁锈就不容易蔓延，还能延长壁炉的使用寿命。完成后，阿布将壁炉搬至桑拿房内，打算给自己蒸一顿美美的桑拿。此时桑拿房内温度已经高达50多度，将热水泼在上面，体验蒸汽打开毛孔的感觉。完事后，阿布整个人都轻松了不少。时间转眼来到了第2天，此时台面已经完全凝固，提前在上面插入的螺钉还能充当烧水的支架。随后阿布在立柱上开出槽口，然后就能把钢筋搭设上去，确保没有差错后，再把水泥砖贴附在两边，最后再用水泥把结构完全固定起来。两边阿布则是铺了2块木板，做饭时可以摆放食材等等。阿布还在上面同样涂上了防腐油漆，这样一来也美观了许多。等阿布将铁板放上去，这个烧烤架就算大功告成了。他还在下方整齐地备好了干柴以及干燥的桦树皮作为火引子。等一切工作都准备就绪后，阿布也是迫不及待地点燃火堆，准备测试一下效果如何。于是阿布当即切好许多食材，不得不说做起饭来确实方便了许多，而且不用担心油烟的问题。趁着食物烤制的功夫，阿布在家的周边收集来一些吱吱呀呀，将其修理整齐之后，最后再插入一根长棍，这样就制作好了一把扫帚，扫起地来也是十分趁手。此时肉排也烤至外焦里嫩，随后阿布切了一些全麦面包。等所有食材都准备完毕后，接下来就能慢慢享受阿布的惬意时刻。
在这秋高气爽的季节，桦树枝绝对是野外不可多得的饮品。阿布为了方便收集，于是用木棍制作了一根导流管，而后只需找到一棵根部颜色较深的桦树，因为这样一般代表桦树里的汁液很足。现在只需要在合适的位置打孔，里面的汁液就会哗哗地流出来。最后把导流管插上，然后耐心等待收集即可。按照同样的方法，阿布又多设置了几个收集装置。趁着等待的功夫，阿布回到木屋后，还发现了可爱的小鼠鼠，但他好像有点怕人。不过阿布也没有接着观察下去，而是继续着手接下来的工作。阿布打算制作一个置物架，用来收纳平时的一些工具。只见他在2根原木上都钻出了孔洞，方便后续框架的组装。完成这件事后，阿布来到家附近的枯木上，处理下来一些短木，随后在上面做好标记，这样就能用斧子在上面削出笋头。不多时，一场秋雨洒落在这片森林，让森林里的空气清新了不少。等这场雨停下来后，阿布也处理好了许多带笋头的短木，完事后再将其打入预留孔洞的原木中，而后再一一将其组装起来。此时阿布才想起先前布置的桦树枝收集装置，用铁桶将其倒在一起收集起来。可以看到足足有1桶，这要是放在市面上，足足要卖500克1斤。不过此时还不能直接饮用，而是要先放在火堆上煮至沸腾。毕竟先前下了场雨，里面还掺和了不少的雨水。此时森林又开始雷声轰轰，不出意外又下起了雨。好在这场雨不算很大，阿布可以不受天气影响继续工作。等阿布组装好置物架两边的框架后，一场大雪悄然降临在西伯利亚的森林，让整片森林都仿佛披上了一层洁白的婚纱。不过这零下好几度的气温，阿布需要尽快完成置物架的打造。考虑到置物架需要长期放置在室外，所以木板需要经过碳化处理，这样能更加经得住岁月的腐蚀。完成全部木板的碳化后，阿布还用刷子将木板表面的碳屑给刷掉，这样木板不仅有了稳定的原子架构，而且看起来也干净整洁了许多。等所有木板都处理干净后，再将其放置在框架上作为踏板，这样就得到了一个置物架，用来收纳一些杂七杂八的工具十分合适。毕竟这些工具大小规格都不统一，放在室内的话会非常占用空间，而这样就能很好的解决这一问题。忙碌了整整2天，阿布必须要做顿美食犒劳一下自己。为此他准备了许多的食材，先是在西红柿根蒂处改出十字花刀，然后再放在热水中烫煮，这样一段时间后就能轻松去皮。然后阿布捏了一些面包碎，撒入到切好的肉末中。趁着腌制的这会功夫，阿布在家的门前劈了一些木柴。等他做完这件事情后，此时西红柿也煮得差不多了，这样外面的表皮就能很轻松地剥掉。阿布和大多数人的做法不一样，将西红柿放在研磨器里碾成细沙，还放了点大蒜进去，最后再撒点调味料进去，这样一份番茄酱就调配好了。而先前腌好的肉末，阿布则是压成肉饼，放在炭火上烘烤。他还给自己烤了一些培根。阿布午餐打算制作汉堡，当然蔬菜也不能少。等所有食材都准备完毕后，就能开始将汉堡组装起来。完成后，阿布还在锅中倒了点米，经过一番翻炒后，再往里面倒入水进行焖煮，只需等待半个小时，一份营养且丰盛的午餐就制作完毕了。看起来也是让人相当有食欲。阿布也是终于可以美美享用起来。等他吃饱喝足后，再给自己倒上一杯500克1斤的桦树汁。为了让口味更加丰富，阿布还在里面泡了一些栀子花干。经过一番摇晃后，静置一段时间后，就能随时作为饮品。隔天，森林下起了淅沥的小雨，土地为此也变得十分湿润。为了在野外能长期生存下去，就必须要有稳定的食物来源。所以阿布打算在家门前开垦一个菜园。他用原木围绕出一个矩形区域后，这便是后期菜园的大小。而接下来就是要把土地耕耘一番。好在森林土质较为松软，让阿布完成起来不算困难。等他做完这件事情后，阿布来到附近的一处水塘旁，这里有着肥沃的黑土地，里面富含的氮磷钾硫镁等元素，都是蔬菜所稀缺的物质。将其搬运回来后，再填充在菜园的区域里。阿布来来回回跑了10几趟，才将整个菜园都铺满了黑土。不过阿布对此还不算满意，壁炉内的炉灰虽然看起来非常普通，但里面富含的各种微量元素，同样也是植物不可或缺的物质。等所有工作都准备就绪后，就能正式开始种菜的环节。阿布此刻就像辛勤的园丁，呵护着这些菜苗的成长。或许等待其长大的过程非常漫长，但长大后都是纯天然无污染的。
最重要的是不用花费他任何预算。随后，阿布使用一根木棍隔绝在中间，他打算将菜园分成2个区域，另外一边则是用来播种其他蔬菜，这样后续在饮食方面就会有更多选择。除此之外，阿布还在里面种了一些大蒜，而对于浇灌所需要水的来源，则是离家不远的一条小河。因为地势较低，所以雨水能够聚集起来，为阿布提供了不少便利。随后，阿布继续清理地面。细心的阿布还发现了襁褓中的小鼠鼠，这么可爱的小鼠鼠，幸好没有一耙子下去，否则可能就要发生意外了。阿布将它小心翼翼地安好家之后，又接着开始完成剩下的工作。阿布还打算再打造一个菜架子，这样一些爬藤类蔬菜阿布也能种植。在地面挖好2个基坑后，接着将原木的一端进行碳化，防止泥土将其腐蚀，然后再分别将原木插进挖好的基坑中。完成这件事情后，再把较细的木棍钉设在上方，从而方便蔬菜能顺着上面生长。最后只需要在下方将蔬菜幼苗给栽种起来，相信要不了多久，阿布就能看到辛苦播种的菜种子茁壮成长。最后剩余的黑土阿布也没有浪费，而是在小屋旁栽种了一些松树和花草，等以后成长起来，一定能为木屋增添不少色彩。随着日子一天一天过去，剩下的脚步也离得越来越近。阿布一大早就在拿着电锯货，他打算将这片空地给清理出来。后期他打算在这边打造他的第2套房产。由于阿布之前已经办理好了手续，所以他现在所做的一切都是被允许的。花费了1上午的时间，他才清理出了一半的空地。下午，阿布想要放松一下自己，于是他来到离家不远的一条小河旁，拿出假饵，然后甩上2竿过瘾，吹着迎面而来的凉爽的风，做着自己喜欢的事情。对于阿布来说，这就是最有意义的事情，哪怕没有任何收获也没有关系。随着夕阳西下，也代表着一天的完美结束。隔天，阿布依旧起了个大早，继续将地面的杂草清理干净。临近中午的时间，阿布回到自己的小木屋内，之前播种的种子已经长出了果实，就是里面有许多杂草，它也会汲取泥土中的养分，所以阿布要时常清理自己的菜园。等做完这件事情，阿布从屋内拿出盆子，将长出的果实采摘收集起来，一份耕耘一份收获。阿布在野外的日子也完美的诠释了这些。这红彤彤的样子，吃起来酸甜的口感也十分不错。下午的时间，阿布继续着手杂草的清理工作，整整耗时了他2天半的时间，阿布才终于清理出这片空地。为了犒劳一下自己，阿布打算来一顿户外野炊。他用原石围绕出篝火区域，将露营所需要的装备摆放好。远处有一个废弃的木墩，阿布将其对半锯开，然后搬运回来备它作为桌面。现在就能备好柴火，将篝火给点燃起来，等待篝火燃烧成为炭火，就能把先前钓来的渔获放在铁板上烘烤。等烘干水分后就能取出来，虽然卖相不太好，但吃起来是真香。吃饱喝足后，阿布浑身充满了力气，然后将之前锯好的原木都一一搬回营地中。下期阿布准备利用这些原木打造一个护栏。隔天的小世界依旧美好，从日出到日落，这个寻常往复的过程让阿布的菜园长出了许多果实。阿布在这里已经生活了1年多，他也在努力让日子变得更好。为了辅助菜藤更好的生长，阿布收集来一些细长的木棍，将它们穿插在菜架的横栏上，这样便能形成一张网状结构，从而用来帮助菜苗的生长。阿布辛苦栽种的菜园也结出了许多健康的蔬菜。为了保证果实不被野兽掠夺，阿布还是在菜园前的大树上绑上狩猎相机，实时监测家门前的状况。今天的天气虽然艳阳高照，但微风不燥的样子让环境相对舒适。对于阿布来说，在这批木头使用之前，还要将外面的表皮全部剥除，因为树皮会锁住原木内的水分，从而导致原木容易腐烂，所以这一操作就显得十分有必要。为了提高时间的利用率，阿布使用油锯锯下来许多的干柴，他要先点燃起一堆篝火，然后将原木放在火堆上炭化。这一步骤同样是为了让原木保存时间更久。趁着这会功夫，阿布继续处理原木的表皮，直到整整2天半后，阿布才完成了所有原木的剥皮以及碳化的工作。而接下来阿布要做的事情，就是在合适位置处挖好基坑，然后把这些碳化好的原木插入到基坑里面，最后再用泥土牢牢夯实。因为阿布要将这块地利用起来，所以他打算利用这些原木为这块地做个围栏。每根原木间不仅要保证间距相同，
而且插入后的高度也要保持一致，期间还要使用水平以保证水平。这项工作虽然看起来不难，但实际操作起来却面临许多细节问题。终于又是一个日出而作，日落而息之后，阿布才完成了围栏立柱的安放。与此同时，阿布在木材厂采购的一批木板也送到了。花费了1上午的时间，他才完成了木材的卸车工作，消耗了大量的体力。当然要用好吃的来犒劳自己。对于阿布来说，火与肉的完美结合，总能让他为此痴迷。阿布吃饱喝足后，浑身也充满了力气。下午的工作就是要把木板钉设在立柱上，从而形成围栏的部分。虽然没有任何帮手，但好在阿布有固定器，确保水平仪齐平之后，再用铁钉进行加固。这件事看起来虽然不难，但同样需要大量的时间。好在阿布是个有耐心的人，他可以慢慢的来做好这件事情，而不是做完这件事就行。终于在第3天的下午，阿布才完成了围栏的打造。除此之外，阿布还在地面上栽种了许多松树幼苗，这样等它们长大之后，这片地也会绿树成荫，空气也会为此变清新许多。时间眨眼过去了半个多月，阿布完成农场围栏的打造已经有段时间了。他打算打造一个占地更大的木屋，这样以后家人朋友来找自己的时候，就能也有个睡觉的地方。不过搭建木屋需要更多的材料，所以在正式开工之前，阿布需要先搭建一个仓库来摆放木材。于是阿布先挖设了若干个基坑，每个基坑都要达到一定深度，这样地基才算稳固。完成后，阿布运来沙粒和水泥，搅拌好混凝土之后，再将其浇筑到挖好的基坑里。考虑到后期地基立柱的搭建，阿布还插入了打孔的钢板。完成后只等混凝土风干即可。次日天气依然晴朗，阿布昨天安放的立柱已经全部风干，他还在钢板上喷洒了防腐油漆，这样钢板就不容易生锈腐蚀。慵懒的气氛总是让人犯困提不起精神，但阿布并没有摆烂，而是在篝火旁边支起帐篷，然后在篝火上烧了一壶热水，再给自己冲一杯咖啡提提神，这样在工作的时候头脑会保持清醒。阿布使用电锯将原木处理出相应的凹槽，然后和插入的钢板相互对接，并且使用螺丝钉进行固定。剩下的立柱也是如法炮制，有了之前的经验作为打样，让阿布完成起来不算困难。最终花费他1下午的时间，阿布才完成了所有立柱的插设。而对于屋顶框架的搭建，碳化工作同样至关重要，毕竟森林虫蚁居多，这一简单的步骤就能解决许多的问题。等阿布做完这件事后，再用刻度尺在上面做好标记，然后将原木的一端凿成平面，方便框架原木间的连接。世上难事千万，总有办法解万难。哪怕阿布没有任何的帮手，但他依然可以把每个细节部分处理到位。为了确保原木间连接更加牢固，在角落处阿布都有使用角马进行连接。对于屋顶的龙骨的部分，阿布还在方木上做好标记，然后凿出相应的斜口，这样搭设上去后也能具备一定的稳定性，只需简单的打入长钉固定即可。虽说没有任何帮手，但好在这件事他也能独自完成，只是多花费一点时间而已，而且最后的成品看起来也相当完美。美好且充足的一天在美丽的夕阳中慢慢结束。历经半个月的时间，阿布已经完成了农场仓库框架的打造。随着日子一天一天过去，冬日的脚步也在越来越近，所以阿布要加快仓库搭建的进度。当然，该有的环节一样也不能少。阿布用喷枪将方木碳化后，接着再将其运送上屋顶，然后钉设在框架上，用来作为屋顶的领条部分。这样不但能让结构框架更加牢固，而且还方便后期铺设彩钢瓦。等阿布完成这件事后，他还是决定先填饱自己的肚子。在野外烹饪的好处有许多，他可以不用为油烟的问题而苦恼。可以看得出来，阿布今天的伙食比较简单，因为他不想花费太多时间在制作食物上。多年陪伴阿布的狗狗也得到了他们应得的那一份。吃饱喝足后，阿布也很快完成了屋顶最后一根领条的钉设。现在整个结构看起来就牢固多了。完事后，阿布来到离家不远的地方，用油锯锯下来几棵粗壮的松柏。等他储备完所需的原木后，这充实的一天也圆满的结束了。隔天，森林下起了凛冽的风雪，没想到冬天的脚步来得如此之快，整片森林也为此披上了一层洁白的婚纱。阿布似乎显得有点猝不及防，先前购买的木材，他只能简单的用防水布遮盖一下。为了不让购买的木材作废，阿布也只能冒着风雪来完成剩下的进度。测量好所需要的长度，然后找到一棵合适的原木将其锯断，最后再把外面的表皮包出。
这零下的气温让阿布有点发冷，但好在他能借助碳化的功夫，让自己的身体暖和一些。为了方便接下来的工作，阿布先是制作了一对脚手架，在上面铺好木板后，就得到了一个简易的工作台。阿布工作时的电力来源就是这台8000瓦的柴油发电机，它能为阿布提供电源，从而能轻松地将原木锯下来。阿布接着将一端锯成斜口后，然后再钉上去作为仓库屋檐的支撑架，另外一头也是如法炮制。阿布一直工作到夜晚才收工，隔天阿布才将横栏全部固定好。下午森林下了场更大的雪，整个世界都变得雪白。阿布将上面的积雪清理干净后，接着把屋檐框架的领条也给钉设上去。这件事情做起来不算困难，就是这冰天雪地的环境会降低阿布工作的效率。好在整个仓库的框架最终顺利完工了，最后再把先前购买的彩钢瓦铺设上去。虽然当初花费了阿布不少预算，但其轻便的质地让阿布一个人也能很轻松的完成，只需要配合螺丝钉钉上去就行。而且彩钢瓦还能很好的防风防雨，所以阿布觉得这一切都还算值得。仅仅耗时1天功夫，阿布就完成了屋顶的铺设。现在有了棚顶的加持，哪怕外面冰天雪地，阿布也不用为此担心。随着新一天的到来，阿布一大早就来到了仓库内。寒冷的天气让屋檐的线绳上都挂满了冰锥。为了让身体快点暖和起来，阿布切了一些橡木放在茶杯里面，给自己泡一杯沁人心脾的香茶。等身体暖和一点后，阿布打算把仓库的墙壁给封设起来，毕竟外面的飞雪会飘进室内。阿布先将方木钉设在立柱上面作为受力点，然后把买来的木材进行碳化，完成后只需将其锯成合适的长度，然后再钉设在立柱的方木上。阿布干活向来严谨，可以看到每块木板他都预留了高度差，从而形成阶梯状，这样墙壁不但牢固程度在线，而且看起来也相对美观。虽然阿布没有任何帮手，但他工作的效率却一点也不慢。很快他就钉设好了几面墙壁，先前清理出的吱吱呀呀已经堆成了一座小山。为了节省搬运的时间，阿布选择直接将其点燃。虽然燃烧生成的二氧化碳对环境不太友好，但却能在这寒冷的天气给阿布带来温暖，而且燃尽后的灰烬可以为这片地增肥。阿布每无聊的时候，他会来到家附近结满厚厚冰层的湖面，然后在上面敲出一个小洞，这样就能坐下来钓鱼。看来对于钓鱼佬来说，只要想钓鱼，就不会受到天气和环境的影响。下午气温已经暖和了不少，阿布将仓库的最后一块墙板钉上去后，此时新的问题又接踵而至，那就是积雪融化成积水会打湿墙板，常年累月下去，墙体更容易腐烂。为此，阿布只能又花费一些预算，购买来排水管道。他先在屋檐下钉上挂钩，再把导流管安装上去，这样雨水或者积水就能顺流而下。阿布还拿来集水桶，对接上加长管之后，就能顺利实现集水的目的。虽然不能作为饮用水，但用来浇灌一些花草树木刚好合适。为了庆祝仓库这一巨大工程量的完美竣工，阿布还买来彩灯，挂在仓库的边边角角，等夜晚来临时，这将是一道亮丽的风景。